我是白安，我今天非常非常开心可以来到屏东。我其实说实在的，我比较少来到这里，然后还有我都有看到。然后我今天下午就来到这边彩排的时候，就觉得这边附近很漂亮，因为我很喜欢就是绿色的东西。然后就有看到很多绿色的树植物，然后还有很漂亮的你们的屏东的图书馆，我第一次看到觉得好漂亮哦。总而言之，我今天非常的荣幸可以来这边陪你们，在晚上的时间里面成为某一个时间段里面你们的朋友。你们好吗？天气越来越热了，我们大家记得要多喝水。我不要等待。接下来我要唱的这首歌呢，是一首很温暖的歌，让我调一下气。我不知道你们大家有没有听过这首歌，然后你们心中有没有最想要见到的人？有吗？不管你们有没有听过我接下来要唱这首歌，我相信应该很容易，你们听一遍应该很快的也可以跟我一起唱。我希望等会你们可以一起加入我，让今天不止在台上就属于我自己，是属于我们的，好吗？接下来这首歌叫《最想见到你》。准备了，就。
好开心哦，今天是我今年演出穿最少的一次，而且我居然现在有一点流汗，然后我不会冷。因为不瞒你们大家说，就是我其实挺怕冷的，然后今年的确就比较少有机会出来唱歌，然后都在忙着准备自己的专辑，稍微多一点点时间。然后我今天下屏东的时候，我还以为很冷，因为台北很冷，所以我在我的肚子上其实通贴了一个暖暖包。好怕被你们笑。好的，接下来我要唱的就是一首我在今年初，大概是1月份的时候，对不起，我记性不太好，1月或2月的时候发了一个新的单曲，然后。我不知道，可能在场有些朋友今天会是第一次听，然后还没有听过的也可以回家 Google YouTube， 然后有 MV， 如果还没看过的话也可以去看一下。在我唱这首新歌前，我也想要稍微介绍一下，就是白色一直都是我很喜欢的颜色，然后它也是所有的光，就红橙黄绿蓝靛紫加在一起最后的颜色就会是白色的光，然后我就觉得它是一个特别包容、特别心胸宽大的颜色，所以我就想要用这个比喻成爱情，写一首情歌送给你们，你们都是我的白色。生命拥有各种想念。
我要准备唱今天的最后一首歌，然后很希望之后还有很多的机会可以来到屏东，然后来这边唱更多我写的新歌给你们听，然后也祝你们今天已经是四月份了嘛，然后一年也快要过到快要一半，希望你们在2021年的接下来每一天都很开心，每一天都很平安，每一天都很幸福。最后一首歌是屏东让我今天可以见到你们，是什么让我遇见这样的人？经典的歌曲来陪伴大家，听得还开心吗？